做完肺手术出院后总是咳嗽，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刚出院的时候明明不咳，过了一段时间反而开始咳嗽了，又会是什么原因呢？肺手术后咳嗽发生率挺高的，据统计可以达到70%多，有些可以持续好几个月甚至半年以上。咳嗽原因总体分为2类，一类是病理性咳嗽，由于肺部炎症、胸腔积液等刺激呼吸道引起咳嗽，往往合并有胸闷、发热、咳痰等等。这种呢，一般拍个胸片、验个血，大部分都能发现，把病因去除后能够明显好转。另一类更常见也持续时间更久的，则是反应性咳嗽，主要表现就是嗓子痒、刺激性的干咳，原因比较复杂，一般认为跟手术对肺的损伤刺激、吻合器钉子和缝线的异物反应、淋巴结清扫后支气管的裸露、迷走神经肺支的损伤、手术后气管角度的改变等等多种因素有关，常常在术后1周左右出现，约1/3的人可能持续2个月以上，我们称之为慢性咳嗽，最长的报道甚至咳了2年。术后慢性咳嗽的预防关键在于为术期管理，术前尽早戒烟，加强雾化，改善气道排痰能力。术后早期积极主动咳嗽排痰，促进肺复张，减少小气道堵塞，降低局部肺炎的发生率。出院后适当运动，促进肺功能恢复，并避免二手烟、油烟、污染空气等直接刺激气道。如果以前就有老慢支等基础疾病，应当积极规范治疗。另外，对于早期剧烈咳嗽，在排除了肺部炎症、胸腔积液、支气管血膜漏等情况的基础上，及时服用止咳药物，降低气道敏感性，也能有效预防早期的急性咳嗽转变成慢性咳嗽。